战友们好，大家这个相信大家昨天应该休息得不错，然后今天是这个庭审的第20天，然后正好也是6月20号，然后今天这个很开心啊，大家看到这个中间是我们的国旗，然后这里是加拿大队，这里是美国队，今天是这个开水大哥，然后还有我们大家都知道的 Ava，还有小飞侠，今天一起来跟大家来分享这个第20天的郭先生庭审的一个进展。然后这个我们开场之前，开水大哥还给我看了2页他的这个本子，不仅有字，还有这个肖像画，还有画画的，所以 插图，对，还有插图，所以觉得这个今天应该会很有趣。那我们还是先请开水大哥跟大家说一下，因为开水大哥是第一次做这个节目，然后应该也是来了纽约之后第一次在这个演播室里面这个直播，所以我想请这个开水大哥说一下，从加拿大过来之后，然后这个到法庭去看到郭先生，然后包括在这个庭审的过程当中学习的一个直观的一个感受。好的，谢谢。首先感谢主持人，然后我这次过来感觉呢，其实还是觉得。就是正像联盟所说，咱们是应该到现场来具体体会一下这个气氛的。其实和我们远程来看，尽管战友都分享的非常非常详细，但是和现场的气氛还是有所不同。而且呢，最关键的是郭先生的微笑，那个直接是可以直达心灵的。所以，真的非常非常鼓励，说是大家来到这里，而且在庭审的现场。真正对于整个全局的那个气氛的观察，以及我们所关注的不同的这些细节来说的话，真的能够学到非常多。我过来之后也是感觉到，就是整个在庭上的话，是体现了一种和过去我们观念里边和我们过去所经历的经验里边完全不同的一种文明和规范。真的，这个我们以后可以展开细说，但是这里的话还是说是希望大家都尽可能参与，而且总部的战友们也是非常非常热情，来到这里就和家一样，所以赶紧回家，谢谢。谢谢开水大哥。那我们还是这个话不多说，我们直接开始。那大家知道，就是说今天我们从这个盖特上面的很多信息看到，政府呢是大量的这个 FBI 的这个证人回到这个法庭上，然后包括有一位是来自于银行、来自于摩根士丹利的这样的一个这个证人。那我们请这个 Ava 先跟大家说一下，今天早上郭先生，因为昨天是有一天休息嘛，今天早上郭先生的一个状态，然后包括今天。法庭里面战友们经过了中间有一天休息之后的这样的一个状态，然后我们跟大家讲一下上午的这个证人的情况。我觉得七哥的状态一如既往的好，而且我觉得在今天我突然有一个感觉，我感觉不到七哥是每天他是要回到 MDC 的。七哥给我的感觉，他每天是从18楼出来的。当我知道 MDC 的生活的一些。非常有限的一些条件，我不可以跟这个男人联合起来。他的这种精神状态也好，他的整个人的，怎么讲，在庭审当中表现出来的神态，还有他的表情，还有跟战友的这种，植入心灵的笑容，我是无法跟他所居住的 MDC 的环境放在一块儿的。所以我相信，他真的是一个不平凡的人。就从这一点，我就觉得他是个不平凡的人，而且中午他仍然是很热。他午饭回来之后，他在扇扇，他用那个本子在扇扇子，所以我相信他一定又做了，不是俯卧撑，就是什么下蹲啊，这肯定又是在做运动。当然，就七哥很开心，因为今天我们又有新的一批战友，好像新的这个之前没有来过的战友有到庭，然后我们战友都非常的好，他们来的也非常早，有几位是加拿大的这个战友，他们来到前面，让七哥看到他们非常的开心，就是露出了这种灿烂的笑容，然后。跟每位战友打招呼，每天都是这么开始的，所以说每天给人感觉这是一个很值得期待的一天，尤其是我们在跟文贵先生在这样的一个法庭上共同的参与这场法律超限战，我觉得每一个人都应该会觉得很自豪，很荣幸。谢谢 Ava。
那这个我们都知道这郭先生的这个状态，包括像刚刚开水大哥说这个郭先生的笑容直击心灵，然后给到战友们这个力量，所以这个有见到有真正的感受到这种感觉是不一样的。那飞侠直接来跟大家说一下，今天早上这个政府传唤的这个 FBI 的这个证人，包括这个摩根士坦利银行的这样的一个女士。那我们先从 FBI 的这个证人开始，我们从盖特上看到的信息是说，她是当时有跟这个搜查这个艳萍女士的这个公寓，包括她是有展示一些这个图像，当时的这个搜查的一些这个照片。那具体这个政府在把她传唤的这个过程当中，想要展示的一些证据是什么，还有这个过程当中这个政府想要通过这个 FBI 所讲出的一些观点是什么。对，今天其实整个一天下来，政府可以说他一直在码证据，可能为了之后有铺垫，然后但是今天是大量的证据，是考验人的耐心的一天。第一个从就是说在艳萍家里搜查的这个拍照片的这个FBI 的这个证人，他是有抛出大量的文件包括比如说洗币的这个一些配额，是 FBI 在这个搜查过程当中的文件，搜查过程中的文件，他有抛出大量的文件，而且是他本人去拍照拍下来的这个文件包括有一些大家都知道的，他们拍了很多爱马仕的盒子，爱马仕的礼物、钱包还有包包，这个他们想说就是可能哎，这是一个很贵的品牌，因为这在政府直接问询里还特意问了什么是爱马仕，他说爱马仕是一个很贵重的牌子包括在这里面有很多艳萍打印出来的一些 email 的单子，包括里面拥有很多信息，然后还有一些沟通转账这些东西这就是今天第一位证人大概出来的累的很多证据。对其实我不知道那有没有一些是政府想要通过这一些东西所要传达的一些信息呢？因为我们知道肯定他展示的这个照片肯定是在搜查过程当中他找到的打印的文件也好，或者他看到的这个艳萍家里面的一些物品，对吧？那这个政府在这个询问的这个过程当中，他想要给陪审团留一个什么样的印象呢？我记得这照片里面第一个在厨房的一个照片，这个厨房的一个照片有一个插，就是我们的插座，这个插座每个洞眼都满了，就是这个手机的充电器，而且旁边有一个专门充电手机的一个东西，有好多层，有三个手机正在充电。我相信他有可能，他们其实检方一直在就是 emphasize 在重点强调有多少个手机，你记得吗？就是文贵先生家里找到100多个这个电子这个设备等等。就好像感觉给人感觉好像他们有什么不可告人的事情，对不对？那这是一个照片，还有个照片我觉得很奇怪的是什么，就是说他跑到他的这个卧室里面OK 卧室里面床啊，就是床被子开打开的，然后旁边的茶几呢有一个文贵先生的签名照，是文贵先生当时不是音乐发行嘛，然后就跟我们签的那个签名照然后他还让这个 witness 去读，他说你上面这个签名照最上面的两个字是什么然后这个 witness 读出来了，这个两个字就是 the hero 我就不知道他们为什么要这样，因为对我们来讲你给观众加深印象，对你看到的这位被告他的确就是一个英雄但是我相信这个检方有可能要起其他的目的哈那还有就是刚才说的这个爱马仕的盒子很多盒子垒起来，包括在整个床上拍照的时候他把每一个盒子打开里面的这些丝巾也好还有钱包也好都放在那里，然后还有就是还有张照片就是钱，从他的这个保险箱里面的现金他有个袋子里面就是很多的钱，然后他推开来堆的满不知道是床还是什么地方一个 surface 他们都是，然后旁边还有人民币而且这些很多钱呢它是放在这个红色的这个就是我们说红包里面的，对，红包里面的，所以这就是他的几张照片。那其实他想留给我这是我猜想哈，我猜想他想留给人们的印象就是说这个人是罪犯，他把
用的这个罪犯的钱呢用到奢侈豪华的消费上面，而且他还把钱有可能这个赃款藏匿在自己的家里面，就他有可能想 convey 的是这样的东西。在其他的在一些照片里面，比如说还有一个什么呢，还有就是 Rule of Law 和 Rule of Foundation 的 donation， 就捐款的总和，嗯，法治基金和法治社会捐款的总和的一张表 Excel sheets， 就是一张报表，嗯，然后里面写着从2019年到2023年每一年每个企业每个非营利组织到底收了多少钱，然后他又展示就是刚才说的这个 A 起 B 的这个配额的分配一张表，然后他还展示了就是G Club 的 operation 的一年的2022年的一个 profit and loss statement， 就是我们说的这个资产，对，资产盈利和亏损表。OK， 然后最后显示出来他就放了一些这个，还放了一些 invoice， 就是这些账单，对，账单，账单的这个 heading 也是一个报表，这个 heading 上面有很多很多的企业，就比如说有 G Club， 有 G Fashion， 有 G Music，有 HCHK， FMV， G News， 盖特， GEDO， 还有它其实就是一个报表，但它让那个证人读出来的就是这么多的企业，那我相信他有可能和他的最后的这个 RICO 想合在一块，所以这是为什么他没有进去看细节，他只是让这个证人读了这么多的这个企业，嗯，然后他还有就是一些银行的一些转账，然后还有一个文件是什么挺奇怪的，就是这个文件是 HCHK 我们的一个董事会的一个决议，嗯，这个决议是5月13号2021年的一个决议，这个决议上有显示谁是这个董事会的这个第一个 director， 嗯，啊，王艳平啊，比如说，但是里面我们发现有一个数据，你要不要说一下？有一个关于新中国联邦，我们也不知道这个是什么，但是我们就在最后这个文件的尾端，它有显示，嗯，啊，对，有一个公司叫 New Federal State Corporation， 嗯，就是说可能是新联邦公司，中文翻译过的，然后它里面的一个银行的一个余额是500亿，这个如果我是没有看到最后的这个单位啊，但是看到了现场占有是美金，对，是500亿美金，对，这个单子他没有让它读出来，但是他们主要 focus就注重在其他部分，对，但是我们看到了，然后我们一下啊，我们开始没确定到底是几个零，因为我开始还记错了，我以为就是5000万，因为少了3个零，结果后来战友说不是5000万，然后在 cross 的时候，这个文件又被那个我们的这个律师调出来，然后我们这时候大家都在睁眼睛看到底是几个零，一看是12个零，50后面12个零，所以就是500个 billion， 所以当时也小兴奋了一下，因为它旁边写的是 New Federal State Corporation， 对不对？对，就跟新中国联邦有关系吗？嗯嗯嗯。那这个在这么多的这个证据的这个展示的这个过程当中，直接问询的时候，政府是以什么样的一个姿态来去问他的？因为当然我们知道这些照片很多应该就都是这个证人他自己拍的。那对于就是一个这个局外人的这个理解来说，那这个 FBI 证人他其实就是负责拍照的嘛，他负责去。当时在搜查的时候，首先他不是去问问题的人，他不是和被告打交道的人，他是当时在搜查的时候直接拍这个照片的人，没错，所以他的这个知识应该是仅限于他在哪里看到这些东西，然后他拍下了这个照片。那政府在跟他做这个直接问询，包括这个我们的辩护律师上来做这个交叉问询的这个时候，主要的这个逻辑的这个支点是在哪里？嗯，你说。对，我就说一下政府直接问询，因为还有一点，那个刚才正好补充一下，因为 Eva 说的非常全，但是就是说在 HCN 就是这个洗币分配上面，他们特意让这个证人去读了几个名字，就是说一个叫 Andrew Law 的，他说是 Mileson 的朋友，给了洗币多少，比如说30万个洗币，然后 Roger Smee 也是 Mileson 的朋友，这 Mileson 就是指郭先生的儿子，然后又是多少多少，然后包括艳平王他这读出来，然后有多少多少洗币，他想证明说 OK， 你看你把洗币分给了自己的朋友，他可能想证明这个，包括在整个的这些 document 里面，这些文件里他有很多 legal pad 上面是应该是艳平姐自己的笔记，对，他会写上，哎，你像 GFNY 去哪儿， Max怎么样 Alex 怎么怎么样，每一个人要怎么怎么样，他也想证明，你看所有的公司其实是艳平在实际控制，然后而不是说你传说中的有 CEO 怎么怎么样，这是他想证明的一个点。还有就是从那张画上 The Hero 那个签名照，你可以
感觉到他们想要把燕平强烈的和郭先生联系在一起，甚至是就是燕平你看对郭先生是有一种敬仰，就是包括这种很深的联系在里面，就跟所有的 follower 一样放在床头，对对，他是有这样一个逻辑。然后包括他还提到了一个车的叫 inventory， 是交通工具的单子，它里面有你像这个之前的 Capper Van 提到的这个 大货车，然后那些Bugatti 啊，法拉利啊，宝马啊，嗯，这些车它在一个单子上，然后你看拥有者是谁，对 ，title 要从谁，比如说从 Scott 要 transfer 到，那个过户到哪一个名字，家人身上，嗯，你看之前这家人在前面提到过，他就想这么说，你看，哎，这些车怎么都跑到自家人的名下去了，这是他想证明的一个事情，这是我个人的想法，不代表说他一定是这个逻辑，对，他累的这么多证据，造成一种印象，对，是给你造成一种印象，你看钱都去哪儿了，都买了什么东西，这些东西的所属人又是谁，他是有这么一个想法的，对。那我问问开水大哥，就那我们的这个辩护律师，因为今天应该第一个应该是 Sabrina 在做这个交叉的这个质询，那 Sabrina 上来对这个 FBI 的证人做交叉质询的时候，他的这个切入点是什么？因为很显然很多东西是照片嘛，对吧，然后刚刚 Ava 说到也有东西在被拿出来再问他，这个开水大哥的印象来看看跟大家分享一下。这里边其实引起我注意的除了这个就是咱们检方就是咱们这个辩方的律师的这个交叉问询以外的话，还让我在意的一个反而是那个检方，因为检方他们这边普遍采取的一种方式不是一个问询，基本上都是说是一个让 FBI 的人来读，他来读这封信，他来读这个所谓的证据，然后他就是一条条的读嘛，他自己完全可以说是总结一下然后问是或者否，但并不是这样子，而是问他日期是多少，这个标题是什么，然后帮我从第一句读第一段读下来，基本上都是这样子，所以稍显有点沉闷了。然后我们这边这个辩方的律师就是 Sabrina 这位律师呢就给我印象就是非常的犀利了，他的那个眼神让我联想到鹰，真的就是眼神特别犀利，而且在这个里边他一针据我听到的就是说他一针见血的就指出来这个拍照他列举的这些证据，他是不应该说是只展示的都是他摆好的，这些全都是摆拍，保险箱打开然后钱列出来，其实这位搜索员这位 FBI 的证人他本身是先去要在搜索之前就应该拍照的，而搜索之前的那个照片几乎没有几张，没有说是为了保持那个现场他这个要先提前要拍的那些都展示出来，而且我不确定是不是这个，就是在那个文件里边的话展示的还不全，他那个文件的序号对不上，那个有一个2-10的那个是这个证人吗？是就是这个证人啊，2-10那最后他举出来一个很在最后的一个问题问询的时候，就是上面文件在右上角写了一个2-10，什么意思呢？肯定不是日期啊，那个是表明这份文件总共有十份十页，但是他只展示了第二页，所以在这个问询的过程里面，我觉得这个其实很简单的逻辑，他在这个整个的展示这个证据的时候是很有限的去展示，而且是说有一定的意图这样去展示的。我觉得刚刚开始大哥说到一个重点，就是这个 FBI 证人带着这个大量的这种照片文件上来，很大的那个比例是让他去阅读上面的这个东西，对，然后还有一个重点刚刚开水大哥讲到，就是说 FBI 在这个拍照的取证的这个过程当中其实是他把整个搜索做完了，而不是他刚刚开始进入这个屋子的时候，所以照片和这个和最终呈现出来的搜索的这个状态其实是有一点点的这个差异的，因为就像这个开水大哥说的，这个证人他有没有被问到当时搜索的过程，就是他有没有给到背景信息的这个问题，还是说他只针对于他拍的这个照片来去做这个作证，
有问到一点，就是关于，就尤其是那个爱马仕的这个盒子，他有说他自己有帮忙去打开这些盒子去 arrange 一下，但是没有全部。嗯、但是很多情况下，他说的这个程序是这个特工让他去拍照，他才去拍照的。问他记不记得这个 safe， 比如说那个保险箱是打开的，是你去的时候他已经打开，动里面的东西是已经动过了还是没动过？他说不记得，很多问题他都说不记得。嗯、但是我想说的是，我觉得这个小飞侠的这个方向很对，因为我觉得他今天真的是在垒牌，在为明天做准备。因为有个主线是什么？因为其实很多的照片都有提到 HCHK。嗯，包括他有提到这个 Alex H 的这个员工，对，今天有提到超级多关于 Alex H 还有 HCHK 的一些事情，嗯，包括在今天过的一张照片里面就有显示谁是 HCHK 的 director， 对吧？里面就有这个 Aaron 啊，还有 Victor， 然后又有问到 Alex H 的这个 email 的改变，对吧？他在这个喜马拉雅 Exchange 里面的这个 role 的 email 的变化，从 Alex H HCHK 变到了 FMV 的这个 limited， 所以说我就觉得他今天很多的事情是在为接下来的证人在做准备，而且他的方向有可能就是 Phil 说的这个方向。为什么？因为还有一张一张他秀出来的照片里面显示在这个艳萍家里找到的一张文件是关于 ACA Corp，对，中阿这个资本，然后它里面显示的是什么？是一个艳萍是什么时候开始在 ACA 公司开始做的一张他的关于他的这个工作的一个信息，比如说他什么时候开始的啊，那已经是2017年爆料革命之前的事情了，比如说他的工资是多少等等，这些信息都有。所以我觉得他们在做的一个事情，今天的一个事情就是在为明天做准备。嗯 ，OK， 而且跟今天后面的几位证人是联系得上的，因为我们过了很多都是一些账务上的事情，都是有 Alex H 有经手或者是知情人，所以我就觉得今天的照片就是为了之后做准备的。对，他在强化一种这个陪审团对于特定的员工、没错、特定的公司和特定的事件的一些印象，在为这个事情做铺垫。对，没错。今天在交叉问询第一个证人的时候，其实已经问得很明显了。就是那个 legal pad， 那个小的笔记本三张叠在一起，他又问你知不知道谁叠的、不知道，我也不知道是谁叠的，他就这样。你有没有单独照每一个？也没照，他不记得了。对，他说他不记得了。对，然后说你有没有就是说自主去码放这些东西权利？没有。然后就问他那些什么钱包啊，然后那些小 tag 上面那些标签，说是不是你码的？也不是他码的。但是按照正常他说的程序来说，他应该是在所有人都去搜之前他要先过一遍这个屋子的，但是他并没有说有太多之前的照片，反而是都被翻出来放好了，然后保险柜也不是他打的，所以这个钱到底是谁放在那儿，是不是本人的钱，原来就那样，你都是不知道的。对，这是今天的他们交叉问询。对，而且在 cross 的时候呢，就是我们 Sabrina 就抓到了一个细节哈，就是在那个最上面那个 pad 不是三个叠在一块吗？三个笔记本，所以下面两本你都看不到整个的信息，但是最上面那本呢有一个小框。就是有一个小框，然后呢 ，Sabrina 还让那个庭审记录，就是庭审法庭的这个员工去放大，让我们都看到。结果呢，上面就显示了几个字啊，因为还有些是黑色的贴条贴掉的，上面就说人权，民权，就是 civil rights， 对，民事权。然后下面就写了 SEC， OK， 然后再下面写的是 CCP， 对 ，OK， 就是这几个字，就是我们也具体也不知道什么意思，但是就在一个小框里面就有这几个字，然后他特地让他读了出来。所以说我觉得也挺有意思的，不知道整个的信息是什么，到底是什么，不知道。对，具体的问询的时候就是说还是大部分的情况他是不知道的。你知不知道这 CCP 代表什么， Civil Right 代表什么，你有没有跟Horden 先生谈过这个问题，都没有。然后你有没有 take 过 notes， 也没有。然后对，做过记录也没有。然后你有没有问过谁把钱放在这儿的，现金放在这也没有，都没有，什么都没有。然后最后问出来，就是这个证人，就是他跟这个案子了解并不深，只是说他去遵循着一个他们这个搜查组证据组的一个命令方法，他去做的这些工作。对，那所以看上去其实这个 FBI 证人他就是
在他非常有限的拍照的这个过程，包括他做这个搜查的留下的这个印象来做这个证，那他也比较诚实，他不记得就是不记得，不是他放的他也就说不是他放的。但是在这个过程当中，这个有一些这个特定的一些名字，特定的一些公司，包括特定的一些当时的这个照片被展示到这个法庭上。那刚刚伊娃说其实有一些这个证人带出来的很多东西跟后面的人是有关联的。那这个下一个这个摩根斯坦利的这个人，他出来他是为了去讲什么样的一个事情呢？这个摩根斯坦利这个女士，她是其实她有一个很明确的一个目的、嗯、因为她也只能说她知道的事情。因为摩根斯坦利呢，主要是针对 G Club Operation 在摩根斯坦利的银行账户，包括 Crane 的银行账户，她说了一些跟我们的这个当时的转账转出，主要是转出有一笔转进，他做了一些提供了一些证词。那他就是他是在摩根斯坦利作为客户的 senior， 他是资深客户服务的这么一个人，就帮人开账户啊、转钱啊这样的一个职务。他在摩根斯坦利做了16年。那今天呢，在这个直接问询的时候呢，我们是11:03，这个 Ferguson 这个检方的这个检察官就开始对他进行问询。那问询的时候就开始过很多的email 里面主要都是从这个他和这个 Alex 之间的 email， 就是摩根斯坦利，包括他还有他的一个同事啊，摩根斯坦利和 Alex 之间的 email 来往，那主要都是为了要转钱。那他今天呢就显示了好几个，那第一个呢就说到了一笔转钱的一个汇款，是想从 G Club 转出来，转到另外一个公司叫 Fiesta。这个 property development 这个公司，那这个公司呢，就 G Club， 我们其实从 Limerick 的作证，就是 CEO 前 CEO 里面知道，其实 G Club 的 owner UBO 也是这个何先生。那今天呢写的很明确，在当他询问这个 Alex， 也就是这个摩根斯坦利这位女士，问 Alex， 你为什么要转这笔钱？你能不能告诉我这笔钱的目的是什么的时候？那 Alex 就说啊，这笔钱是从 G Club 的转到这个 Fiesta， 这个 Fiesta 公司也是何先生拥有的。而且何先生是住在英国的，而且他们是有可能，他用了一个 possible， OK， 他说这是有可能是为了呢要付一笔，要买一个他们计划要买一个房产，有可能呢是要付他的这个首付，所以说需要这么一笔 loan 来是一个 loan 借款，对，借款，一笔借款，对，1000万。它是1000万这个英镑的借款 ，OK， 而且他这个邮件里面还写了，他说这个借款呢是有一个已经制定好的还款的一个计划 ，OK， 这就是他的回复给这个女士的信息。那这个女士在收到这个借款目的的时候呢，她就填写了一张他们内部的摩根斯坦利内部的一个表。那她在填写这个表的时候呢，她就把它总合了一下，她就说，她就写了一个很短的一个句子，在这个句子里面呢，她并没有把可能啊、计划呀、写进去，她写的是非常确定的，她就说这笔转款的目的就是为了买一个房地产，而且是为一个相关的公司买房地产，这就是她的这个目的。好，那这个目的她写完之后。送到他们的这个摩根斯坦利的这个 fraud department， 他们就审核过了啊，这个汇款就出去了，而且这笔汇款一共是3笔 ，OK， 虽然它是1000万英镑，但是它分了3笔，然后他们就说啊，你是不是3笔都是同样的理由啊，同样的目的啊？是是是是。好，到最后呢，这个直接问询的时候呢，检方就问他说，如果你知道这个汇款并不是这个目的，你还会不会？假设性的问题又来了，你还会不会帮忙转这笔钱，或者你会不会把这个事情报告到你的上级？OK， 然后他说他会 ，OK， 他如果知道这个他如果知道真正的目的，他用的是 truth， 那个检方是用的是 truth， 然后这个时候这个就我们在cross 的时候回击的非常好，就一下就给他打回去了。因为在 cross 的时候，我先说一下啊，这个我们的 Scott。就是那个高高的头发是银色的律师，对，他也很温文尔雅，很不紧不慢的，有条有理的，然后就说，他说，哎，我们把那个邮件调出来，我请你给我读一下啊，然后就开始读了，然后就读了之后呢，让他在这个 possible 这里就给他 highlight 出来，他说你看到这里有写，这是有可能，他说这里面的词语让你觉得它是不是是暂时性的、不确定性的，tentative， 他说是。
OK， 那他再说哈，我们来看一下你在你们的内部的表格上是怎么写的。好，就把他自己之前的填写出来的东西拿上来了，然后再让他去读，就问他，你这个形容，你这个描述，是不是把一些不确定性都给去除了？他说是的。OK， 那也就是说，然后就问他，他说你既然这个 email Alex 当时给你回复的这个邮件里面有提到这是借款啊，有提到他有这个还款的这个计划啊，你有没有问他们要看这个还款这个借款合同？嗯嗯。OK， 我没有。那摩根斯坦利是不是可以问客户要这个借款协同？如果你觉得这个你还需要合规的话，对，合规的话、嗯、要更多的信息的话，你是不是可以问他要？啊，是的。OK， 但他没有要这个款项就出去了。嗯 ，OK， 那是很正常的一个款项，是一笔正常的一个借款。而且之后更精彩的是什么呢？更精彩的在第三个证人的时候，嗯，我们把那个借款合同又给拿上来了。嗯，结果发现这个借款合同是10年期的借款，而且还有一个还款的表格，告诉你怎么还 amortization。嗯，十年的还款，第一笔还钱是在2023年1月1号。嗯，但是这个银行的。这个银行的这个摩根银行的人根本不会知道，为什么？因为这个银行 G Club 的银行账户被摩根斯坦利在夏天2022年的时候就关闭了。嗯，所以我们如果要还款，他是不知道的，因为这个第一次还款的时间表都在那还款计划里写的明明白白，1月1号2023年。嗯嗯嗯，所以这就就等于就是串起来了，这个就很精彩。但是这里面呢还有好多，他一个一个过，所以也觉得很冗长。就他第一笔是什么，第二笔是什么，几月几号，就一笔一笔，而且每一笔都是 Alex。OK， 所有这些转账都是 Alex 跟他沟通的，或者跟他的同事沟通。嗯、啊，几月几号500万，然后几月几号2000万，然后到 Fiesta， 有些是到 Fiesta 的，有些是到这个、嗯、啊这个啊这个 Bahamas 那个啊叫 Deltek 之前有出来过的银行，是用于什么呢？是用于购买这个 Hamilton Digital Assets 的。OK， 就是买那个数字，对，数字资产的。嗯、所以说他就每一项这个检方就过了，跟他过了每一项。嗯，基本上这是检方的一个，一个重点吧。嗯嗯嗯。那开水大哥怎么看这个第二个这个证人的这个上场？因为其实他并不是说第一个有银行背景的人出来嘛。那之前也有一些在银行的，然后包括有亮一些这个转账记录的人啊，等等的这个出来作证。那他这个就是指向性也很明确，嗯、他讲的就是 G Clubs 的这个一个借款出去的这样的一个合同的这样的一个钱。嗯，那这个开水大哥，您对他的这个上来作证的这个印象是什么？嗯，我这边其实对这个人作证的话，因为基本上全是数字，嗯，然后从头到尾他就是在。确认和读上面的数字、嗯、基本上从头到尾都是，所以我就观察了一下检方。嗯，我发现很有意思，就是说检方这边的话反对挺多的，当我们 cross 就交叉质询的时候，他们一直反对、就是动不动就是 objection。 嗯，然后那个从他们的那个具体的这一共那检察官那排有2女4男。 嗯，然后有2位最外面的检察官都就是肢体语言来说的话比较紧张，就一直是这样弓着背然后拖脸，嗯嗯，手就是这样子，甚至互相交谈的时候也是这样交谈、嗯、有点发愁那种感觉。我不知道，还有扶额的。嗯，这个我不知道这个具体的身体语言对于他们来说，他们是具体的情绪是怎样，具体情绪是怎样、但是让我感觉有可能这只是上午，这还只是上午，其实是有点紧张的。嗯，而且呢在这个上面前面还有一个小插曲，就是说刚才咱们也说了，第一位证人的时候其实出现了一个比较特殊的一个情况，他展示了大量的图片，然后Sabrina 在交叉质询的时候他有一些图片没有展示给那个陪审员。嗯，然后陪审员第一次举起手来说，我们这里有状况，我人一直在质询在谈这些照片、嗯、但是我们什么都没看到。嗯，对吧、嗯、大家还记得有这么个小细节、对对对对小插曲，因为我也很诧异，因为陪审员是从来不说话的。嗯，全程这是我第一次看到举起手来、嗯、然后包括对观众席的那个屏幕也是黑的。嗯，所以也是比较有意思的一个小细节吧、嗯、我就补充这一点。哎，那很有趣，就说明其实陪审团是非常认真的。对，他希望他们在听这个问询的这个过程当中能够捕捉到的是最真实最准确的这个理解，
所以他就说我要这个，我要看这个图片嘛。那如果不负责任的话，就是你黑屏就黑屏嘛，我就开小差就过去了。这个说明陪审团非常认真的，是的，然后非常严肃的在对待的每一个这个庭审的问题，而且还不止一个人举手，不止一个陪审员哦，几个一起举手的，一起提出这个问题，很有趣。然后我再加一个，其实这里面这一段就是 Scott 的这个 cross， 尤其在午饭之后12点20回来以后又开始重新 cross 的这一段其实很精彩，他讲到又一个 wire， 但这个 wire 是什么呢？这个 wire 是退回来的 wire， 一个汇款，一个退回来的汇款。对，这个汇款呢，先从这个摩根斯坦利银行转出去， OK， 是在7月29号 Alex 和2021年7月29号去要这个摩根斯坦利去转，但是呢不知道为什么没转成功，所以这个钱呢就在退回来，过了几天退回来，退回来之后呢，这个 Alex 发现没看到钱，就是银行账户这个摩根斯坦利的钱还没有到，所以他就发了一个 email 给那个摩根斯坦利的证人，就说怎么回事，为什么我的这个银行的钱还没有到。然后这个证人呢就在8月5号的时候就给他回了，在他就回复 Alex 为什么你这个钱没有回到的时候，他透露了一个很重要的信息，他说在我发现，就是他就说你们这个银行账户呢已经被他是用 block 这个词的，被锁了，所有任何第三方如果是从第三方汇进来的汇款你是不可以收的。那当时就问他什么叫第三方，第三方就是只要不是 G Club 的名字的账户汇进来的钱都会被拒绝，在那个时候 OK， 那也就是说就是已经有事情发生了嘛，就是那个时候为什么会突然之间摩根斯坦利把这个账户给局限起来了呢？而且所以他在这个邮件里面，这个摩根斯坦利的人就说，如果你要把钱退回来，你就必须先把钱转到一个 G Club 的一个账户，再从那个账户再退回来。那就很纳闷，一般这个钱是从这个账户出去的，那如果没转到对方退回来，你应该原路返回啊。这就说明这个时候当时我们还不理解，但是后来一问问题 Scott 一问这个问题就明白，所有人都通了。他问了一个什么呢？他就说你知不知道银行一般会怎么样去对这个政府发出来的传票会怎么样反应啊，他一问这个问题我们就知道了，OK， 这个问题出在哪里。然后他就接着呢又问了这个证人好几个关于传票的问题，但是这个证人因为他的有可能他的级别或者他的职责范围他有可能没有接触到这样的信息，所以他的回答都是不。就比如说啊，这两个问题我记下来的，就是说那就是说如果说一个客户，就是一个摩根斯坦利的客户被政府传票了，你们的这个合规部门会不会给他插一个小旗，就会不会给这个标记一下、插一个小旗。对，还有一个问题他说不知道 OK。 那还有一个问题他说你知不知道这个摩根斯坦利收到了一个关于 G Club 的传票，不知道。这个问题其实就是跟前面他们想说的原因是两个原因了，因为你看他们一直想证明说我为什么把你账户给 block 掉了，给封住了，是因为你的用途是跟我们上面写的不一样。但是这个用途呢 Scusher 又在质询里又问了，你把那个用途拉出来，你手动填写的，是他本人手动填写的用途，内部资料。如果他这个是用途是有错，是他本身这个人他填写的职责就有问题，就有出错。然后其次呢，在这个后面刚才 Ava 说到的，就是说你看他们其实真正的原因是他收到一个跟 G Club 相关的 subpoena， 他就问你说摩根斯坦利是不是一个大银行，他说我觉得是全世界最大的，这不是很公平这么说对不对，他说啊确实，那这种世界上最大的银行很在乎的是名声。对，那你会不会就是你说这个世界上最大的银行这么在乎名声，你会不会因为一个 subpoena 政府发的一个关于你和另一个公司的一个传票而去采取一些行动，会不会有一些比如 red flag 小红旗，他都说 I don't know 我不知道。然后紧接着 Scusher 就问他说那 G Club 本身在你摩根斯坦利存的钱就属于 G Club 本身对不对，而 G Club 是卖 membership 卖会员的，他这就是他的收入，那 G Club 怎么花这个钱跟你没关系吧，为什么他不需要说每一笔花销的钱都要跟你摩根斯坦利去报备一下吧。 Yes 都不需要。就是说你这个整个他的确说 withdraw 是需要的，你要提前提前取钱是要跟他有一个报备。对，
然后他就是这个就完全证明了其实他封的这笔钱，尤其是不让第三方打钱回来这个事情，他是比较荒谬的。对，这是一个很荒唐的事情。哎，我觉得这个里面有两个点，这个刚刚提到的很重要的，一个就是说它的内部的这个合规的这个表格其实是由这个证人填写的，对，而不是由当时的员工填写的。对，那员工在这个邮件当中跟银行沟通的很清楚，对吧？对，这个是一个借款，而且是有一个还款的计划的，然后这个借款出去的目的是为了去购买一个有可能的这个资产。那当时这个证人在去填写内部合规的这个表格的时候，把一些可能性包括一些还款和借款的具体的细节就给省略掉了，给忽略掉了。然后呢，这个同意的这个时间，然后这个摩根士坦利也收到了来自于美国政府的有关于 G Clubs 的这个传票，然后也是在这个传票的压力之下，或者是在同一段时间里面，那这个账户就开始被封，被这个用这个英文叫 block 是吧，被封，导致是有一笔钱本来出去的，然后退回来这笔钱还退不到账上，对，对吧？那这个就是很明显能感受到当时其中的一家，这样就像这样一家极系列公司，他收到的这个银行的这个压力，账户的压力，来自于这个传票的压力，以及甚至是连这个负责联系的这个银行的这个人员，他对这个账户的这个压力。对，而且你要想想看，就是我们现在在听的只是这一个公司，你想看，你要是把之前的证人都连上，在一个时间点，他们要处理多少个事情？对，对吧 ？Mercantile Bank 开始了，2021年九月份 arbitration 开始了，对，这个 Crane Advisor 对吧，也开始 lawsuits 也开始了，就是说同时发生的事情，你要叠加起来，你就知道在这样的情况下，在这样的压力下，同时在一个时间都放到一个正常的公司的运营的这个身上的话，是非常压力是非常大的，对吧？而且就尽管在这样的压力下，我们仍然可以继续向前，对吧？对。而且在这个第一次质询交叉质询结尾的时候，挺精彩的。Scotcher 他有问，他说：“你们要这个信息，这个 purpose 是为了干什么？是为了要保护客户，对不对？”对。你看他把你客户的账户封了，是为了你保护你客户，这东西就说不通了，对吧？然后说 based on your experience， 这是你的经验。然后他回答是保护客户，保护客户和公司。还是啊，你保护客户，结果你把客户的钱给封了，就是你不让他回来，说不通。最后关了这个银行账户，在最后还是在夏天，应该是对，2022年，他说是 summer， 2022年给关掉。那这个我觉得就是很明显能够感受到这个当时这种围追堵截吧，对这些账户的这种围追堵截的这种压力。Sorry， 我更正一下，是2021年，就是在这个八月15日在传票的这个期间，对，最后还是把它给关了，很短暂关了。那这个看起来这个证人他其实作证的这个证词范围也其实就是到这一段的时间嘛，因为后面账户关了，那他自然也就没有那么多可以去这个在庭上作证的这个内容了。那这个看开水大哥对这个证人，包括这个当时这个在庭上辩护律师啊，然后郭先生啊，然后这个陪审团，包括战友们在听这个证人的时候，有没有一些这个您的这个观察？我觉得这个证人这边的话，其实他基本上都没有太多的表情，但是呢，咱们这边的辩护律师在质询的时候，最后好像是那个也被那 objection 也打断了，但是呢提了两次 reputation， 就是名誉，就是这个 subpoena 和您这个摩根士丹利的这个名誉是不是相关。实际上尽管他不是特别直接的回复，我觉得也很好的把这个事情还是引出来了，而且实际上就相当于大家都看到了，这是一个。另外呢，就是说如果说是郭先生那边的话，我觉得全程最轻松的就是他一直因为刚刚过来的时候就给人的感觉，因为郭先生在一开始在准备期间的时候都会专门抽出空来给大家转过脸来挨个去看，然后其实很多的时候他的那个微笑是在鼓励大家，是在跟大家说放心，完全没事，让大家放心，对，那个笑覆盖到每一个人，所以真的大家需要感受一下，这个只有现场有这个气氛。另外呢，就是郭先生非常体贴，因为我们现场有小孩，
然后那个菲菲她的娃娃在，对，哎，因为她个头矮嘛，郭先生专门示意大家稍微低低头，专门要和小孩子那个能够面对面这样子，所以就让大家感觉真的是特别的温暖。这个在任何的时候，我们始终在郭先生脸上看到的都是自信，都是关怀，都是微笑，而且很多战友其实是很激动的，现场的这个确实是我体会得到那种情感的那个冲击，然后很多就是还是止不住想流泪。郭先生一直都跟大家说不要，不要尽量控制住感情，然后大家也表现得很好。今天是上庭的这边，这个庭其实是很大的，但是留给观众的区域并不多。我数了一下，大概有60个，大概有50几个的位子。然后咱们坐了60人，咱们挤着坐了，就是说有很多还是想说是和郭先生面对面。这个就让我很感动，大家都宁可都挤一点一排，当然这也是咱们留下给人家，也是身体好嘛，法警啊，也对，一个说法警同意，法警也通融，一开始的时候是不允许的，现在就是说我们在那里，我数了数大概有60个人，而且60个人坐满了之后，下面15楼还有10个，也就是说我们大概得有70-80个战友。而且法警的这个态度改变，我觉得也是一个可圈可点的地方，因为我记得当初我们第一个星期到包括甚至第二个星期的时候，这个法警同一个法警他都相当严厉，就一排只能坐6个人，他不让你而且只能从第三排开始坐。但是经过了好像看到我们战友啊，就是我不知道是什么让他改变了，但是这是个改变，他现在让我们可以坐到第二排，而且让我们一排可以坐9个，甚至有些战友就是真的是左边有10个，10个9个这么坐，是他，我感觉也是一种认可。 对，因为我们陆陆续续的就没有停过，一直都在这里，而且呢就是说大家都表现的也是比较尊重，因为尊重这个事情不是说我们能够强求得来的，必须先尊重别人才能换得别人的尊重，我觉得这也是咱们新中国联邦战友的一个风采换来的。对，我觉得这个是这个开始大哥有一点讲到，就是法庭里的这种人情，这种温度，然后一种这个大家对于文明的这种认可和这个庄严，然后换来的这个法警对于大家的一种这个认可和尊重，然后给予了大家一定的程度上在规则之下的这个空间，那我觉得这个是很可贵的这样的一个地方。那这个摩根斯坦利这一个女士，她的作证其实听上去也比较简短，那相较于说这个 Crane 这样的人出来的话，其实她的作证相当于是比较精简的，比较精简的。那这个下午又是连环的，又来了好几个这个 FBI 的这个证人，那他们每一个这个人都是什么样的一个背景，对吧？然后有一个我看到这个盖特上拿出来的，他是一个做这个账户分析的，然后之前我们也有过这个 FBI 账户分析的这样的一个探员，那这个一个新的这个账户分析的探员上来，他和之前的这个 FBI 出来作证的人有什么不一样呢？这个费翔来说，其实没什么不一样，就是我看本人长得跟之前的那个来了两次的长得都很像，对，都是做这个账户这个叫审计啊，包括这个风险去查控的这个，然后也是今天下午的这几个证人就是疯狂的在过证据，就是这就是开水大哥说的，是今天基本上不是说是问问题，今天是基本上让证人在读，在读所有的邮件啊，这个那又来了，这个就是又是跟那个之前的那个 PPT 出银行账户怎么赚钱又来一遍，他这次想证明的是，我没记错应该是法拉利吧，对对，这次想要证明是这个钱买法拉利400万是怎么来的，从上面的公司走到最后的Fiesta， 对吧，如果没记错，然后最后走到了一个叫 Rosa 的那个法拉利的 dealership， 卖车行，卖车行在比弗利的一个车行，就是说这个钱怎么走，比如说1月21号到2月4号之间，2021年这个 G Club你的摩根斯坦利账户走出来了，比如说多少多少钱 ,$10 million 一个1000万、1000万USD 换算成他当时打的很多是英镑走，他就要把两个数字都放出来，那就是700多万英镑，然后走到了你 Fiesta 的一个三坦德银行，对，然后
他这一个证人完全就是在过这个，就他的角色就是这个，说实话，在累证据。而且这个呢跟前面一个证人的这个，刚才就是摩根斯坦利说这个就是1000万的英镑分三笔转呢又连起来了，就是这里说的这个呢就是前面的三笔钱的其中的一个贷款合同在这里就显示了。因为他这里呢就说到这个这个 facility， 它叫 facility agreement，就是从 G Club， 因为为什么会转嘛，就是因为从 G Club 决定了贷款这个1000万英镑给另外一个公司，但是收钱人呢是 Fiesta， OK， 收钱人是 Fiesta， 所以他就把这个合同拿出来了。这就是我们刚才说的这个合同很精彩的一部分，就是把这个合同的这个还款的整个的这个 schedule， 他的这个计划表给他全部拿出来，而且被这个证人证实了。问他是不是10年？是10年。OK，第一个借款什么时候啊？1月1号2021年。那第一次还款什么时候？1月1号2023。等于他也做了，就是我们的，就是我们这个律师想让他做的这种读，把这个还款的这个这个排期表读出来，所以他也帮我们做了一些工作。所以这个主要就是一些money trail， 就是他钱是怎么挪的，钱的流向，流向去了哪里，然后再从哪里流向了最后去买到了这个车，法拉利的车。而且他这个车行他显示了两笔，就这个车是400万嘛，对吧，但是他先付了50万的这个定金，然后再付了350万的剩余款。但是这两个呢是从不同的银行出来的，所以他都有包括进去。这50万呢是从这个叫 Wells Fargo 的一个银行，是这个 Fiesta 这个一个在 Wells Fargo 的银行，对。然后他就，然后这个时候呢我们的 Scott 就针对这个银行就问他了，他说你有没有看到过这个银行的账单，他说他没有，但是那就问他，那你怎么知道这个转款是从 Wells Fargo 转到了这个 Beverly 呢，他说他看到了一些文件，是已经准备好，就是检方已经弄好的一些文件还是邮件我忘了，他看到了这么有这么描述，所以他知道，他确定这个是50万的这个定金是从这个银行去到那里的。然后我们的 Scott 就问他，那你知不知道这个银行这个50万是怎么转到，就这50万是从哪里来的，之前的这个钱怎么转进的，你看得到吗？是我看不到。所以他只知道，他只知其一不知其二，所以这个检方给了他非常非常狭窄的，就这么就关于这么几个 transaction 的银行账单，所以他也只知道这些银行账单。那就相当于是他的研究范围其实是基于在检方提供他的这个文件之上，对吧？然后呢，而且我们通过一笔汇款的这个问题可以看得出来，检方提供他的文件是非常仅限于检方希望他去研究的这几笔汇款。而且有个信息透露，就是说这位证人比之前的那位因为之前我们还有一位 Kimberly 也是做这个刑侦稽查会计的，但他已经过来两次了，对吧？那位他说是有了3个星期左右的时间准备，他给他3-4个星期左右时间，但是这位呢在1个星期前刚刚接到检方的通知，知道他要上庭作证，所以说他也只有最多6天的时间，对吧？然后就问他，对，你跟检方 meet 了多少次，然后他就说3到4次，而且他也一样没有对这个就是庭上用的这份文件进行过多的，就是没有什么改变，他只建议了一些怎么讲 stylistic， 就是形式格式上的一些建议，但最终这些建议有没有被检方采纳我们其实也不知道，因为没有最后确认，对，okay， 所以最后其实说白了，其实这个文件就是检方准备让他来念的，对，对，那就是他的研究范围是检方提供的，然后他的展示的这个文件也是检方提供的，而且这个证人是在这个1周以前，也就是上个礼拜这个时候他才知道他要上庭作证，没错，然后在知道了之后和检方一共大概见了3到4次，在庭审还在继续进行的这个时间里面见了这个3到4次。那这个开始大哥您怎么看这个 FBI 的这个探员，因为FBI 的探员其实上来了很多不同类型的这个人，那你像这个早上这个拍照片的人，他其实某种程度上他也讲得很客观嘛，他不知道就不知道，不是他摆的就不是他摆的，那这个 FBI 探员您对他的一个这个观察是什么？他给我的印象来说的话，就是像其他的 FBI 这个探员一样，非常相对还是比较客观的，而且非常干练，就是做起事情来回答从来不会拖泥带水，也是非常有理有据，但是呢整个的就是他出现其实对我来说我觉得个人觉得有点迷，因为他完全可以不出现，他只要是这些文件放在这里就好了，因为他去了之后因为他不知道里边按涉案的人，
只提供一些几乎是格式上的一些建议、嗯、然后也没有看过股权合同，连何先生是谁也不知道、嗯、然后 G-Club 的事情也通通都不知道、嗯、这有没有账号啊什么其他的、开始、通通不知情，就是给他几份文件然后他批改一下作业，然后所以我就觉得他出现就比较迷了，我不知道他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其实请谁去念一下都可以嘛。对，但是肯定是要有一个政府的背景，对、啊、对, 对, 对他可以、这个、所以我想说的是、嗯、他想去借，这里也许是想借 FBI 把这个证据呈现出来、嗯嗯、拿他们的一个公信力、嗯、也许我不知道、嗯嗯、然后他参会的时候关键更有趣的 一个问题就出来了，他首先是准备时间很短，然后其次参会的时候只有检察官和这个案情的负责人 agent参会，所以说这里边这个味道大家自己就可以感受出来了。这个整体上对他来说，他只知道文件，然后从头到尾他说的就是文件，文件说完了他也没什么可说的了，其他都是不知道不清楚。嗯嗯，给我的印象就是这样子。嗯，所以很快。对，这个比较快。对，他追踪的钱就是那几笔，他甚至没有外面的更多的信息，其他都比如说这儿来了多少钱，那儿来，他只有那个一千万的追踪。然后下面几笔钱非常非常的局限、嗯、对。那今天其实关于这几个证人其实他的这个作证的这个流程都走得很快，那我听说今天还有一个 FBI 他是新入职的这个 FBI、嗯、非常非常年轻的新入职 FBI 的这个工作人员，他是下一个这个证人吗？是，他是下一个叫 Jacob Pins Pins H 啊 Pins、嗯、那我们请这个飞侠跟大家说一下这个对 FBI 非常新的这样的一个这个员工怎么开始到这个庭上做一个这个去年就存在的这样的一个案件。这个证人印象特别深，因为什么，他上来就说他今年才在 FBI 任职，他之前是没记错是海军的、嗯、对 Reserve Army Reserve 做了六年，预备役，之前是老师、嗯、对，再往之前是个高中老师、嗯、然后今年三月份，对，2024年才成为了 FBI 的特工，对，三个月前，三个月前，主要干什么的呢？是背景调查的，对，然后就是同样的职责，给他放一堆东西，嗯、然后他来读，他来读，对，然后检方给他放了一些我没记错的话有护照，对吧？有一些，他们是先是放出来的是他调到这个文贵先生儿子的这个谷歌的信，就是邮箱的所有的一些信息，邮箱的信息，他把所有都列出来了，然后就把很多关于郭强，就是文贵先生儿子的个人信息调出来。我记得很惊讶的是，我看到了他的电话、家庭地址，就是所有他跟他个人信息有关的信息，基本上都放出来了。嗯，这是我很不能理解。包括之前一个证人，他也放出来郭强的生日，就是在跟他跟法拉利买签合单子的时候，你根本没有必要把就是郭强的生日放出来，但是他们也把他的个人的信息放出来。嗯嗯，还有一些比如说郭先生、郭嫂、郭美在船上吃饭的照片，嗯，不知道为什么，反正放出来，告诉你认不认识这个，不认识过，这个不懂他的意义是什么，根本没有目的的，对，根本没有，但是他放了很多私人信息，包括地址。然后包括还有一张图特别逗，就是那个一个戴森的一个戴森吸尘器那个公司，对，它的一个保险的 email， 然后结果右边是一个谷歌 map 的截图，谷歌地图截图，对，是一个康州的家，嗯 ，Greenwich 的家到 H Mart， 这个图后面质询的时候是非常有意思，咱们待会儿说，他放了大量的这些私人信息，包括哎你买法拉利的这个信息，然后还去放了。当时有一个法拉利的片子，一个视频，哦、就是对、嗯，这个时候A 版已经回来了，嗯、对，他是郭强在法拉利的一个event 活动上面，他去试驾、嗯、或者说驾驶对一个视频，应该是两辆不同的法拉利、嗯，然后这两辆法拉利它的颜色倒是确实跟买的是不一样，但是型号是一样的，嗯，嗯对。然后我估计就是因为试驾完了就觉得这个型号好，所以有可能，有可能，对，但是其他的信息都没有说，他就是让我们看，然后说这是谁，嗯、这是谁，嗯、郭强，郭先生的儿子，嗯、然后这个Fiesta 这个 property 的这个钱、嗯，对吧？从一些文件上，从 Metro Bank 打过来的时间，他、嗯、也是充当了一个读消息的，对，然后 VIN number 车的那个 VIN。
结尾他要强调240680，他就给你加深那个印象，这是他的 win。 对，然后最有意思他还放了一个头盔，就是说你看这个头盔是那个 FXXK EVO， 就是之前一直他们想证明、这个、车型、哎，正好上面写 FXXK EVO 30、上面写 Miles 同样的型号、嗯、对，头盔是头盔也是他、就是 OK、对，写的是这个名字、嗯、然后他就想证明啊，你看专门给你的，然后你还开了，他有这么一个想要留下这样的一个印象。对，那我有一个问题，因为刚刚就是 Ava 有提到说有一些这个邮件，包括飞侠有说到什么戴森的这个保险啊，这些东西都拿出来，那我们的理解是说这些东西应该也不是说你搜查的时候得到的，那这些信息检方是怎么得到的？他们有提到吗？这个谷歌就是他们传唤谷歌嘛，就当他们要调查，政府要调查，谷歌发了一个传票，对，就要谷歌把所有的这个关于这个人的信件，就像美国的这个 Patriot Act， 对不对？他如果政府要查你的手机或者你的邮件，他是很简单，他只要发一个像给银行一样的传票，他这些信息都可以调出来。但是让我很惊讶的是，很多这些信息是根本不需要显示的，一些很个人的信息，包括他在英国的住所，包括他个人的这个电话，你知道吗？这个就。这个给人感觉就是非常的侵犯了个人的隐私，因为他这里 Milson 郭并不是被告 ，OK， 他也只是就是他在检方想案件中对案件中被提到的一个人，就是跟这个买这个法拉利有关系的人，但他的个人信息等于完全被播的，就是怎么讲，就是完全在一个公众的场合被展现出来。我觉得这个我不知道这个做法，我觉得是很是我不能接受的。OK，、我不知道其他几位怎么看啊，因为跟他要证明的东西没有关系嘛， 对吧？他放了很多私人信息、我也觉得很奇怪，他这里边展示的不光是一个地址，几个地址都通通展示出来了，通通展示出来。而且其实后面一个我们可能后面再说，但是这里提一下，后面他连就是一些卡的号码，甚至有一张信用卡都写在上面，就是说严格的讲这个有点太过了。这是别人的话可以填他的信息，划他的卡了都有点儿，当然只差一个码，这个咱们都用过，咱们都清楚。但是他的身份信息、护照啦、照片啦、生日啊，通通都有，就差密保问题了。理论上讲，我觉得在很多检方，就是说咱们出具的证据里边是有很多是贴黑的，对，他完全可以做这种处理的。而且我也同意 Ava 的观点。这个郭先生的儿子并不是说是这个案情非常密切相关的，这些信息展示出来也没有用。我不清楚这个能够他的地址能够体现出来太多的东西，特别是其他的一些生日啦，像这个家庭的一些信电话号码，所以最后我们的律师也有说这个属于私人信息的，这个 Sabrina 也是有讲，对，很敏锐的就提出来这里边展有很多的这个信息是属于我们私人信息的，不应该在这种公开的场合来展示的，对啊，是有提出来，是那个 WhatsApp 的电话，对，是跟一个我也不知道这个人具体是谁，他跟一个说英文的一个人聊天，说一些 dealer 的事儿，然后说 VW 这后面都问过，然后最后 Sabrina 在最结尾说这个电话可不可以不要抛到公开的地方，因为人家这是一个私人号码，就是检方也说啊我没意见，但是他确实是在整个公开已经放了嘛，对，他说他没意见的时候他已经放出去了嘛，对吧？对。然后我觉得刚刚飞侠也讲到一个这个关键点，就是这个证据拿上来的时候，这个相关性的问题跟案情的相关性的问题，就是他们想要给到的这个住址也好，电话也好，你的生日也好，跟这个案件到底有没有关系，跟你想要去陈述的这个论点到底是不是有直接的这个相关性，然后包括这个戴森的这个吸尘器，对吧，然后还有这个康州的这个住所跟 H-Mart 的这个距离，它跟这个案情的这个相关性，就让看的人或者让了解这个案件的人觉得这个很迷，对吧？刚刚用开水大哥话说我有一点迷，对吧？对，那我觉得这个当中这个孰是孰非，包括这个背后的这种意图，我觉得大家可能自己心里面都会有一些感受。那关于这个非常新的这个 FBI 的这个证人，那在这个交叉质询的这个时候，我们的律师有没有着重去问他一些问题？有，刚我补充一下，这个电话还是有他有需要证明，因为有一个邮件
上那个电话，嗯，这个 WhatsApp 的电话是一样的，一致，嗯，这是我看的为数不多能看懂他们这里头是有逻辑的，其他很多私人信息确实没看出来，嗯，他可能也在那个 email 上有这些住址啊，各个文件上有这个他想证明，但是他真的是抛了很多私人信息，包括，嗯，何先生的他的卡的卡号，嗯，一点都不带遮的，对啊，嗯，Visa 卡就给你抛出来了，嗯，三坎德银行，嗯，那么这个证人在交叉质询的时候就是比较有意思，因为上来咱们的律师就问他了一些啊，你确定这些私人信息，然后刚才你 testify 证词说过这些东西，嗯，然后后来突然就变成什么，就是一问就不知道，一问就是一大串，就 I don't know、哎，他问的是什么，就是说你比如说你知不知道这个 WhatsApp 这是在跟谁聊天，嗯，不知道，然后你说这个有些这个证据你是不是也不知道他是怎么样，嗯，怎么个情况，啊，不知道，然后这是不是一个 racing event 呢，不知道赛车 event，然后他就问他那个视频上说你看郭强旁边站了很多人，嗯，他说你知不知道这些人有可能是 G-Club 的人，嗯，你知不知道里面有位老先生他可能是法拉利的人，嗯，不知道什么都不知道，然后你知不知道那个图说这个到 H-Mart 是啥意思呢，啥意思，这跟戴森的 warrant 戴森的这个保险又有啥关系，他为啥这个 Horton 先生要把这俩拼在一起，嗯，然后呢问那你看没看这俩证据之间编号都差了10万8000里，他说这明显不是两个挨着的东西，是从68跳到了775，我记得，对对对，而且中间还多了一个 UK，对，俩字，为什么呢？目的是什么呢？他说不知道，他说不知道，完全不知道啊。然后基本上，然后又拿出一个说一个车的一个什么那个买车的一个东西，说之前有三辆车拥有，然后这个 N 什么意思？不知道。那个 N 什么意思？不知道。这个 N 30什么意思？不知道。然后就是他非常多的照片不知道。然后说你看那个。你看你刚才你 testify 了一个在大家在船上吃饭，就是家人在船上吃饭的照片，对对对，我说你知道为什么那个郭顿先生要问你这个吗？不知道。然后你等一下，等不对不对啊，他说你说过要吃饭对吧，他说为什么，嗯，他回答是他们在享受食物，嗯，然后说你没有问过郭顿先生他们为什么，就是你说 Horton 是吗，就是那个检察官，Horton 对 Justin Horton，嗯，对对对，就是你知不知道他们是谁呢，不知道，说你有没有问过 Horton 先生他们是谁，不知道，没问过，然后 Horton 也没有问过你这些事情，没有问过，然后放了一个，下一个就放了一个应该是郭强的一个 passport， 就是护照，嗯，然后说那这是谁的 passport， 这是谁的护照，我不知道，嗯，然后他一串，然后下面就到戴森了嘛，然后这一串都不知道，对，然后最有意思这个证人是问到非常多的不知道之后，就咱那个律师局就问他说你昨天和今天是不是见了那个检察官 Horton 先生，嗯，然后你是不是在见他的时候你还跟他说了，说你还问他说你是不是让我做证人是因为我啥都不知道才让我做证人的，他一开始很犹豫，后来承认了，就是这个意思，对，就是说他自己问的人家检察官说你让我做证人是不是因为我啥都不知道，所以今天也很 对吧，也是这个本色嘛，对吧，他本来就不知道，很诚实，很诚实，非常诚实，非常诚实，但这是里边的笑点之一，对，就是让我来作证是不是因为我不知道，我不知道，是的，然后是因为这个被选中的，是因为这个被选中的，不知道这个人的试用期有没有过啊？三个月，时间稍微有一点点尴尬。希望领导不要太为难。确实很诚实，我都不知道，我都不知道，所有的基本没有什么知道的。那视频里一问三不知。对啊，他竟然连郭强先生他也认不出来。对，他也认不出来。
我觉得很有趣的一点是，就即使在没有问到那个最大的这个笑点的问题，像前面问他说这个照片里的谁在吃饭你知不知道，不知道，不知道拿这个护照你不知道，这就已经不像是说你做一个背景调查的这个人，对吧？因为你如果是一个以背景调查的这样的一个背景出来作证的话，其实会对你的证据至少你的人物应该是会认得清楚的，但是他其实连里面的人物都没有认清楚。然后我觉得这个我们律师非常机智的是在这么一大串的不知道之后就直接用了对方说不知道的这个话，而且一说还说中了，说哎，你是不是跟检察官这个问过选我就是因为不知道，他也挺实诚，他也敢问他也敢答，一个敢问一个敢答，一问一个不吱声。还有一个特别有意思，就是说咱们律师Sabrina 我记得没错 Sabrina、就是说问他说有一个邮件上说问你不是做这个验证的吗 verify 的、你这邮件上你那么大一串的 email chain 什么那么多信息、你验证了哪个，他说我就验证了那 PDF 真实诚太诚实了，是一种美德。对，所以就是霍尔顿先生给你啥你就读啥呗，他说 portion of it 有一些是这样的，所以他 很诚实，他把这个东西都给一点点说出来了、对，一下就没有更多问题了，下一个。对，开水大哥听这一段的时候是啥感觉？我是觉得其实这里边是出现了几个笑点的。就是因为这个今天一共出现五个证人，四个是 FBI 探员，他们很职业，真的非常干净利落，但是呢也非常诚实，然后就会问着问着就开始帮我们了，然后这个检方我不知道啊，检方可能就略微有点小紧张，他们都是团队工作 OK， 然后检方的话递纸条，就是有个在讲、然后另一个人会递纸条，他们递了八次，我数着呢，就在这个证人吗？不是这个证人，就全程一天下来八次，哎，我们基本上就是说口头说一下就行了，甚至口头也不用提，我们辩方这边偶尔需要就两次提醒一下，两次，哎，这个我是记下来的，然后就是另外一点就是有几个，就是在这个询问的过程里边，其实就是检方让我感觉稍微有一点点急躁了，其实。整个的这个法庭环境来说的话，对我来说有一点新鲜，但是让我觉得是非常文明和规范的。体现在哪里呢？不管是检察官还是咱们的辩方的律师，都是很客气的。他哪怕是说不同意，也都是说提醒一下的，老师，我这有个意见 ，objection， 在规则里面、就提醒一下、就是说口气都很缓和，对，跟法官说，这里好像要 objection 一下，基本上都是这样子，嗯，然后后面有几次我们cross 交叉问询的时候，他们那边检察官就有点急，就 objection 就还没站，我听他们说还没坐下来，马上就准备要站起来，对，以至于出现了一个笑点。就是问着问着的时候 Sabrina 直接说你是不是要 objection 了，他想想又坐下了。那个 Scott 也出现一个笑点，就是 Scott 在他的这个之前的一个证人的这个就是交叉问质询的时候，他试图想问一个问题，但是这个问题没问好，所以他就说啊，我 withdraw， 我把他撤回来。这个时候检方 objection， 然后这个时候呢我们 Scott 就很幽默，他说你是不是想反对我刚才想要撤回来的这个事情，然后大家都就笑了，就是今天笑点挺多的，我觉得后面这个没有听到，但是今天整个气氛还是很没有那么紧张，虽然双方好像是都在为了一件事情在辩论的感觉，但是好像还是很放松。对，我觉得就是那个检方那边还是略微有点小紧张，有几个地方能感受到一些情绪。对 对，其实就是说有点着急，赶紧就打住，别说了。这我的理解啊，人家不一定，但是有一种感觉，紧张的感觉。因为通常他们都会非常礼貌，然后呢法官说什么就完全就听从的，这个体现了人家的一个文明，确实在这里边。但是那个平时都是等话说完嘛，他们有的时候这个 objection 等话还没说完就急着就出来了，所以这里边略微体现出几个不一样来，这是我的看法。谢谢开水大哥。主持人，哎，那我们今天这个刚刚开水大哥说五个证人对吧，就我们今天讲了四个，那最后一个这个姗姗来迟的今天最后一个 FBI 证人又是什么背景呢？
今天最后一个还是一个 FBI 纽约的特工，嗯 ，Special Agent， 然后他是从2019年的7月份他就已经是这个 FBI 的工作的这个特工了，然后他是在一个叫白色 Squad 白色小组里面工作，叫 White Collar Squad， 嗯，那说他的白领小组啊，白领小组 White Collar，White Collar 就是一些金融的这些问题。对，因为突然刑事案件叫 white collar defense， 对对对 white collar， 对白领的这个辩护。对，然后那个他干什么的呢？就是说做一些调查犯罪。然后在这个案子上，他做了什么？他是如果没听错的话，他是发这个，他是把这个 search warrant 就发出来的这个发布搜查令的人，搜查令的人，发布搜查令的人。对对对，他是去。申请也好，或者是他是去把这个搜查令去文职人员的他也参与搜查也不能叫文职，他也参与搜查、okay. 对，然后他们搜查目标就是基地 Mawa Mansion、嗯、对，然后问在哪 New Jersey 新泽西，然后他说你这个搜查干什么，就是说我们允许 FBI 的这个 evidence 小组，就是证据小组，然后 case 小组进去、嗯、然后大家一起去把特定的地方拍照做证据，然后看一些需要特别特殊的物件，对，然后这个时候呢，咱们这个检察官 Juliana Murray 女士就读了一大堆的证据，对，真的很多很多，大概两分钟，一分钟到两分钟，很多很多的照片。这个证人大概是什么？就是 Juliana Murray 一个一个在跟她过各种的照片，在 mansion 里面，在豪宅里面的每一个角落，先是大门进去，大厅怎么样，然后第一个客厅怎么样、嗯、另一个角度照的怎么样、嗯、那个窗户是干什么的，是能看到外面的、嗯、通向哪，通向外面，很细节很细节，然后第二个客厅前面是什么，大火炉，大火炉前面大电视，大电视前面有一些物件已经被收走了、嗯、就是在当天你可以看出是非常值钱的东西，嗯嗯，就在后面就是没有再出现过在、嗯、在 mansion 里面、嗯、就是当天就拿走了。嗯，他是拍照的人吗？他照片不是他拍的。首先这个搜查是三月十五号，三月十五号当天，对吧？对。那刚刚其实有讲到，就是作为他这个搜查当中展示的这个物品，三月十五号当时搜查的这个照片和后来战友们六四的时候再到基地里面去看到的就不一样，有一些这个看上去非常昂贵的这个物品，当时就不在这个基地里面了。是的。嗯嗯。我不太记得具体他是不是照相的、嗯、但是他确实是这个 search 搜查的人、嗯、对，比较没有提及他是不是照相、嗯、没有，他肯定是不是照相的，因为搜查跟照相是分开的、嗯、但是他是负责搜查的，搜查、嗯、对，按理说是证据小组，对，是或者 case 小组，对、嗯、他是说跟证据小组和这个案件小组一起进去的、嗯、然后你像从一楼说到二楼，二楼说到卧室，卧室说到地下室、嗯，泳池、按摩房、桑拿房，然后里面的物件，有西装，西装亮出来 Bernani 的，然后、郭先生的，然后 G Fashion 单子、嗯、他说到 G Fashion 的时候比较有意思，因为他亮出了一个 G Fashion 两个 G Fashion 的 invoice， 对 G Fashion 的账单、嗯、他里面是有很多，有大概一共有三件分两次出来的鳄鱼皮的外套、嗯、然后都是很多男士的这个衣服、嗯，它上面写着，就是说总价一个是十多万，十八万，十七八万，十七八万、嗯，但是折扣之后没有那么多。对，折扣是也是十七八万，就是说百分百折扣。它是有一个我记得是十三点九万，大概是十三点九，它是有一件衣服是十二点九万，我记得。对，是就是啊，十二点九，十三万那个皮夹克，对皮夹克，但是它两。另一个是四十九万的一个单子，对，但是他所有的最后就是说都是 discount， 就是他原价啊，就是百分百给你抹，百分百 discount。然后最后他们就问说，哎，你看这个是百分之五十吗？不是，哎，对，百分之十是不是多于百分之十？这是四十倍的占比，哎，就是，哎，我们认同，都高于百分之五十，就是很着急。他重复回答了嘛？重复回答，对。他列这些东西，然后包括列出了当时郭强先生在整个法拉利有一个叫 Course Cliente 的那个 program 项目，驾校通过了这个挑战，嗯、驾校挑战的一个这些东西，证书，郭先生各种护照，嗯，
对 SSN 七嫂、啊不七嫂的 SSN 涉案号、嗯、一点不带盖着全给你放出来了，对啊，然后你的护照家人的护照郭美女士的照片是放满了屏幕，然后护照他就是一遍一遍的过，但是他把你所有的信息全给你抛出来了，对、嗯、而且是公开的，包括这里头还带了很多地址，嗯，是的，康州的地址，然后包括有还有住宅的地址，之前都没有看到过的一些地址、嗯、他都给放出来，然后包括哎还放了那个 Stefano Ricci 这个牌子衣服品牌的一个郭先生是会员的一个小卡嗯卡标志会员卡盒，嗯，对，卡盒证明啊、嗯OK， 七哥郭先生是这个 Stefano Ricci 的一个黑色的黑卡会员吧，还是对，反正是一个很厉害的 VIP， 对对对，嗯，就是这些，他一直在过，一直在过，没有过完，没有过完，然后包括他的一些毛巾 ，Versace 的毛巾、嗯，然后包括有人使用过的痕迹，这个拖鞋还在这个泳池外面，嗯、拖鞋还在这个床上。然后你床垫的形状他都要问你，嗯，那个一进去咱不是有一个那个就基地往左侧走有一个房间，嗯，对对对，这房间上我没记错的话还有小狗的照片，如果不是这房间就是其他的房间，嗯，上面有小狗的房间，他连小狗的这些照片都要问你这是什么、嗯、然后包括这些洗衣房就是干洗房、嗯嗯做什么的台子，你看这么大的一个 Versace 的台子、嗯、范思哲的台子，然后那上面有很多衣服，一遍一遍带你过，想要告诉你你看多奢侈，你看 G Fashion 为什么在这儿就是这个折扣是百分百、嗯、然后他想告诉你哎，你看为什么这个时候你这个是有家人生活过的痕，他想证明的就是这些、嗯、有人生活的痕迹，对，有人居住痕迹，他就想留给这些印象、嗯、然后包括现金，他保险柜也打开了、嗯、在衣柜里有一个很大的保险柜、嗯、打开里面有大概30万-31万的现金，然后全都给你放出来照照片、嗯然后他又还有好几次想要让那个 FBI 的人说这是 G Fashion， 你看这是 G Fashion， 人家不懂，人家都不认识这玩意儿，对，一直就说不出来，说我不认识这个东西，一直提醒他，你知道什么叫 G Fashion 吗？我也不知道什么叫 G Fashion， 完全不知道，对。所以今天对于这个证人，他的直接质询没有做完，没有做完，嗯，明天要继续，嗯。那我觉得很有趣的一点啊，这个 FBI 今天是这个开始大哥刚刚说五个证人，四个 FBI， 绝大部分是在念，就是是检方引导着这个证人再去过检方提供的证据，对，然后利用了大量的这种图像，对吧？照片、图像，然后这个搜查的时候的照片，然后一个是搜查这个艳萍女士家里面的这个照片，然后一个是这个 Mawa 的这个基地的这个照片。嗯，他企图需要用图像这种方式这种画面去引导大家对这个事件产生一个印象，或者对于政府想要立下的这个论调去产生这样的一个这个印象，对，判断一种感觉，对吧，一种给人的这样的一个感觉。那最后在这个今天休庭的时候，因为其实这一周其实都是到五点嘛，那明天也是到这个五点，那这个检方有没有透露到这个这一周为止检方还打算传唤其他的这个证人吗？因为这个看上去 FBI 的这个每一个证人他其实并不会用太多的这个时间、嗯、尽管说他会有一些证据需要去这个展示或者是需要去过，但是目前来讲没有一个 FBI 是占用大量的这个时间的、嗯、那检方今天有在提到吗？接下来他们还有什么证人是他们预备要出场的？今天只是早晨的时候提到的，后面就没有提到了。早上提到一个 GTV 的受害者、嗯、妇女的关系，说想要替代一下，看看这个不是，他应该不会来作证。我的理解今天早上就是说我听了，大家还是以这个最后的 transcript 为准，就是今天早上这个法官就说他收到一封信、嗯、这封信呢是一位好像法官收到的信，法官收到一封信、嗯、这位信是来自一位我不知道是先生还是女儿，他替他的父亲来写的这封信，因为他的父亲是 GTV 的一个受害者，所以他就询问这个法官他可不可以来替他的父亲来上庭作证、嗯、说他自己是 GTV 的这个受害者、嗯、那这个法官呢，我不知道他也没具体说他可不可以上庭作证、嗯、但法官做了一个决定，就是说他会把这封信放在 docket， 就是网上的大家可以download 的、嗯、放在这个文档里面，案件的这个大文档里面， 对， 对，
对，这是他提到，但是没有说，我今天不记得没有说到他之后还会不会有几位证人，这个事情是没有讲。嗯，但是我觉得从他今天的这个这个政府哈、啊、花了不少精力，也请了这么多的这个证人来捋的这个牌，来堆砌的这个东西，是为后面的要做准备的，要出场的人要做准备。对，因为他需要把这些散开的信息汇总的时候，他就一定需要一个抓手，所以这个证人有可能也是他们期待很久的一个证人。那我觉得这个有一点啊，就虽然说跟庭审没有关系，但是我觉得今天值得和大家提起，因为这个今天其实很多的这个证据是涉及到了郭先生的家人的，尤其是这个郭强这个大哥哥他的这个个人信息啊、邮件啊。那我不知道很多战友可能因为视频看的比较多，其实可能都知道，这个十年前的六月份，2014年的这个六月，这个郭强是被这个中共第一次抓起来。这个是郭先生在这个视频当中说过的，说当时共产党抓这个郭强的这个原因是这个用所谓这个有北京特殊牌照、特殊的这个汽车牌照为这个理由。然后当时这个共产党抓郭强的时候是应该是10天，我如果这个视频大家去看郭先生原来的视频，说是抓了10天。然后当时说要让这个郭强去指证当时的这个交管北京交管局的这个局长，应该叫宋学兵，然后说这个事情其实对郭强当时造成了很大的这个影响。然后后来大家也就是知道，就是2015年的时候1月份嘛，就是全家共产党就是对郭先生全家都下了这个逮捕的这样的一个命令。那其实今天是10年了，2024年的这个6月份，共产党的这种压力、这种灭共的这个使命没有改变过，但是这种对郭先生家人的这种迫害也没有改变过。所以我觉得这个十年，郭先生和他的家人、他的孩子，还有这么多的郭先生的一些这个大家知道的三哥、四哥，对吧？五哥、六哥，然后还有各种各样的这个员工，过去的这个十年，我觉得很多事情对于亲历者来说是历历在目。然后今天我们这么多的战友在法庭上亲眼见证到这个家人受到的这种巨大的这种压力、巨大的这种法律风险的时候，我觉得大家对过去的这个郭先生讲述的种种的故事其实是会有更多的这个共鸣。所以我觉得今天这个也是要特别把这个事情和大家分享。我觉得我们都要感恩，不仅仅是郭先生，还有郭先生的家人和这个过去的十年一路上为了灭共的这个事情而个人去承担巨大风险的这样的人、家人、朋友、过去的这个员工，包括今天的每个战友。所以我觉得这个很感慨，就是看到这个法庭上面的种种的这样的一个事情发生的时候，所以我觉得这个事情值得和这个大家分享。那我觉得最后我们请这个开水大哥，我们的这个定海神针加拿大团队定海神针跟这个战友们一起来这个分享一下，因为这个其实今天也是很长的这样的这个一天，然后但是证人的量也很多，证据的量也很多，我们请开水大哥再跟大家总结一下。整体上来说的话，虽说比较漫长的一天，但是其实如果在庭上大家能够看到郭先生的那个微笑的话，我相信一切都值得。另外呢，就是有很多的事情我们需要亲眼见证，因为我们对于爆料革命知之甚少，来到法庭之后看到了很多很多的证据，晾在这个法庭之上，给大家公开了之后，我们才知道我们真的是了解这个是冰山中的一角的一角。真的，如果说七哥那边他的那个真正的经历能够大家了解到万分之一，那么可能我们都难以承受。其实对我来说，我其实有的时候我也曾经想过一个问题，就是郭先生的这个人生这个剧本，如果交给我们每一位战友，有几个能够接得下来？交给我是打死我不去，实在是太难了，太难太难了，付出来的这个牺牲无法想象。其实七哥又是这么博爱的一个人，他内心的那种痛苦可能永远我们也无法体会。但是呢，我觉得我们作为一个新中国联邦人，我们应该去见证这些，我们应该去了解这些，而且更重要的，我们需要去体会这些，我们需要去经历这些，因为我们不仅仅是历史的一个这个历史进程的一个旁观者，我们是参与者。所以
还是请各位战友，如果说是有时间，如果说是有这个方便，尽可能的还是更多的参与进来。我觉得这个是咱们一家人的一个怎么说呢，一个义务和责任吧。谢谢大家。嗯，谢谢凯水大哥。你刚刚说剧本说要你演演不出来，我说让你读这个剧本都困难，因为你想想看，一路过来我们都在读这个剧本，甚至有些参与的多参与的少，但是后来一路都在有战友掉队啊。所以说不要光说演了，你就是看这个剧本读这个剧本，你有没有这样的耐心，对吧？是，我说的这个是人生剧本的话，如果我们光是看里边得到的一些荣耀，我们以为说这个是可以轻轻松松的话，那么谁能谁上，我打死我也不会去承担这个剧本，因为我知道这是多大压力。对，我没有这个体量，真的是实在是太难了。但是我们每一次去看在庭审当中去看到的郭先生总是那么风淡云轻，他是整个法庭里边最轻松的那一位。对，真的是一直都在鼓励我们。对，所以这也是为什么贺林乐老先生在最后，对不对，在他走的时候给七哥留下的这么一张条子上写的描绘的七哥，其实我们那个时候就已经知道了，有可能我们那个时候没有这么深的感受，但是今天在庭审上，所以我就说我不能想象文贵先生在结束庭审之后他是要回到 MDC 的，他是要走出去手铐脚链，然后在这个监狱这么有 lockdown 的情况下，对不对，然后还有几百一百多个人同样的屋子里面，他要再跟这个律师再开会，再要为第二天再做准备，然后第二天当我们战友还有打哈欠还有累，对不对，在下午的时候吃完饭回来，文贵先生没有的，你知道他是精神抖擞饱满，他回头来安慰每一个战友，给我们战友啊不要哭不要难过有信心，他是给我们信心的，所以说就是觉得真的就是在散发他的这个能量，你知道吗？是的，就是收到他的这个能量，我们就马上啊也很精神抖擞。对，全程做的最值的，一直从头到尾都是郭先生。是啊，就是开玩笑说，其实没见过郭先生打哈欠，从来没见过。真没有，真没见过他打哈欠，本人就是连那个动作都没有过，所以这是也是很神奇的一个事情。对，然后确实就是刚才开水大哥也讲了，说这剧本太复杂了，因为在庭上看那么多的证据，那么多邮件，你就是自己去做这个公司，你这么多家公司，这么多的文件，这么多的细节，光在庭上去看都很累。因为这次在庭上学到的东西也非常多，包括这些公司的架构，对，金融上怎么要去规避风险，对，这个特别重要。我觉得在对整个的新中国联邦未来的更多的事业的发展，这是真的非常宝贵的一个经验。没错。但同时也看到了，看着都累，别说做起来。多么不容易。对，我觉得多么不容易，过去的每一步每一个公司，然后在这个当中处理的每一个关键的这个事情都是多么不容易。那我觉得最后这个飞塔今天也有讲到一点，就是好像今天需要大家很多的这个耐心，因为在堆砌很多的这个证据。那其实庭审也20天了，然后而且我们往后还有继续，下周也是4天的这个庭审，而且我们目前还不知道什么时候检方的这个证人可以出完，对吧？所以我觉得所有的战友们要这个沉住气，按照这个郭美的这个盖特说的，大家要保持冷静，保持这个理性，然后要沉住气，我们要继续的把这个过山车给做完，然后同时这个我们要尊重这个法律，我们要在这个当中学习成长，然后这个希望更多的这个战友们能够感受到这个来自于这个法庭的这种庄严，来自于这个法庭的这个力量，然后来自于这个郭先生的这个微笑带给大家的温暖和这个关怀。那这个今天非常谢谢加拿大队和美国队的选手们希望给大家带来了一个这个一个精彩的欢乐的一个庭审的这个分享。那我们战友们我们明天见，因为我们战友们还要休息，明天一早这个大家又要去法庭了，所以非常谢谢战友们，我们明天见，拜拜，战友明天见，明天见。
是早上7:30，战友们都已经开始在门口排队了。飞侠，你觉得几点出门才能排得上这个队？我觉得4:30出门。4:30出门啊？来不及，来不及。现在6点多出门来不及。6点多出门来不及了哈。留给你们这么折腾的时间不多了。一天干一天少一天，干一天少一天了。麦斯，你紧张吗？啊，没那么紧张。你没那么紧张？你看完他，你觉得你们俩谁紧张一点？哈哈哈。哎 ，Don't look， 又被你看到了。Cut the screens， cut the screen。Thank you.